众所周知，日系是历来省油跟耐用的代名词，它在国内的市场占有很大的比重。就比如本田雅阁、丰田卡罗兰、日产天籁、丰田雷凌等车型就非常受欢迎了。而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这款车，就是同属于本田旗下继雅阁之后的第二支柱品牌凌牌，是专门为中国消费者量身打造的一款车型。那么现在就来看看它都有什么上面出彩的地方吧。凌牌在外观采用了家族式的最新设计语言，前脸采用了大嘴式的横条进气格栅，中网的镀铬边框完美的与两侧犀利的造型车头灯组衔接起来，上扬的双腰线设计搭配修长流畅的车身线条，整个造型充满了时尚运动的气息。凌牌在内饰的设计风格走的是时尚简约的路线，色配以黑色为主，全车采用的大面积软性材质进行覆盖，中控台的设计上采用的以驾驶者为中心的环抱式设计，非常的人性化，整个布局看起来非常的大气有层次感。同样是软性材质包裹的三辐式方向盘，手感虽然没有皮质那般舒适柔软，但还是挺不错的，支持上下调节的功能，体感也是挺好的。凌派在动力上匹配的是 1.8L 自吸发动机，在传动上匹配的是 CVT 无级变速箱，最大的动力输出为136马力，最大的扭矩为169牛米。凌派最大的亮点就是省油，作为一款 1.8 排放发动机的车，加上这么大的车身，油耗才 6.3 升每公里，本田车真不愧是省油王。凌派这款车目前厂商指导价为12.18万至13.48万，经销售商售价为11.48万，本月优惠高达2.5万，只需9.48万就能开走了，性价比非常的高，要买车的朋友可以多多关注这款车。